如果你还住家里、吃家里、用家里，那他们叫你做任何事情都是应该的，对吧？不是说把不把你当人，是没办法。我也是这样，我当时住家里也被天天说，那只有办法自己出来了。那你除了经济独立没任何办法，没任何办法。那总不能花爸妈的钱，又一边说你要自由吧？这有点不太对劲。这行员不想写代码的办卡，我在哪直播？我在电竞酒店。打刀妹补刀压力大是很正常的，打这种英雄都会有补刀压力，因为你不好打，能吃多少吃多少，着急。他把技能都交掉了。我不知道男刀锋在哪。没 Q 到他。耶，男刀好像在上。应该在某个位置。反正是在上路。这么多兵，如果他 Q 上来，那就是在勾引了。最主要优异，因为他还有 Q， 还有。尝试一下。尝试。还好吧，他 DF 全交了，这波不算太亏。这波线可以卡他一下，两把长剑好了。这样打断他，他会亏的更多一点。这波兵吃不到，这一波兵也吃不到。我们尽量不要 A 兵啊，不 A 兵的话，我们小兵会死得更快，然后对方小兵数量会更多。你看这里的小兵数量就很多，然后下一波线也过来，这样的话他这波线才吃不到。经验上能降低一点损失，就补最后一下就行了。不，他应该能吃到的炮车兵的，有可能吃的，尽量让他少吃就可以。啊，他挺难受的，他两波线吃不到。我将让一些凡人变得和我一样。这么屌，他伤害好高啊！满城征服者168，
还好吧，他带个点燃很正常。我的痛苦，我想让你绽放。 他点燃好像又好了，我稍微遇到一下。他技能交完了这里。 再试一下好了。带火的刀妹是这样的，特别不好打。只要那个被动叠起来就很要命。 没事啊，你们要是打排位被点燃刀妹杀了特别正常的，你有时候跟他强行操作是特别难操作的，被杀了也没关系，但是你等级那些不要掉，你该补的东西补了就好。这刀妹他特别少，他的经济。哎，我刀妹怎么卡住了？ 主播换到汤臣一品，<笑>这太会说话了，哼！他这波有大有点燃，活不出去了，这里别出去了，他在草里面，很大概率在草里，大招先手我就直接死了。主播总是能猜到对面大致在想什么。 难道也不好说的呢。啊，他在勾引我，我不上，我就不上。别来，别来，我的线压力很大的，勾在上，线抓不了。 不用来的，妈的，上半局都是你。寡妇不用来的，来了浪费时间的。打得过的话他也不用来，打不过的话他来了也没用。 这就没什么办法了，装备太好了，他比我多一个血，我 W 没打中他，这都有700块，妈那么值钱。
我都没领先多少啊，补刀等级也没领先多少，他妈这有700块，这把要被针对了。 左飞右飞，没事，你就随便他飞就好了。你不要进到刀妹的节奏里面，他就会很难受。你进不到他的节奏，他就是在那边单纯的 Q 兵，你让随便他自己 Q 就好了，没关系，随便他自己 Q， 你不跟他玩，他就自讨没趣，知道吗？我一点都不尴尬，我被单杀，我一点都不尴尬。 我不尴尬的话，他就没有任何的什么办法了。这主播不尴尬，我操！主播被单杀，主播不尴尬，主播知道怎么样可以打回来，<笑>舒服。 因为我知道我后面有一个时间点肯定会打回来的，所以就不用太担心。在某一个时间点，你肯定会打回来的，所以不用太过于去担心。 我操，被抢了！他不会要直接R过来了。我操，疯狗，我得赶紧走。他破败了。有两个英雄出了破败是可以无视等级杀剑魔的，一个叫巨破之刃刀妹，还有一个叫做武器大师贾克斯。这两个都是可以无视等级的。 你知道什么叫无视等级吗？就是他破败出来，他的攻速叠上去了，你是打不过他的，甚至你可能装备领先等级领先都会被他杀。哦，还有个永恩，永恩那个就算了，永恩那两个比这两个都要厉害。永恩就根本就不用破败，永恩攻速鞋就够了。永恩攻速鞋可以暴打星穹剑魔，知道吧？操作得当的话，这五段位移，闪现一段。 灵魂两段，大招一段 ，Q 一段。他好像形态有点不太行。哦，这把队友不太行，好像他们下半区出问题了。 晚豪，哎，晚豪垃圾没什么用。晚豪，你出黑切打他就好了。哎，这有个人，我跳下去了。<咳>我操，跑去我们家里了。
我操，马尔扎哈是真混的，这英雄。妈混的一逼，要被反杀了。那本来可以杀的，马尔扎哈他不过来。 这不去反野去追一个难道干嘛？肯定要追他呀，搞这事情，你说寡妇追他，寡妇劣势太大了。倒霉不假鞋。 看到了不？你们记住了，刀妹跟武器是可以跨等级、跨装备、杀剑魔的，就是这么没办法。你还别不服，知道吧？你还别不服，<咳>破败这东西就是这个样子。 闪不闪？哦，原来你没闪。啊！我他妈踢下来没血了，<笑>好尴尬呀！ 差点我人就没了，他干嘛不 Q 我呢？刚才这我就直接死了。这个操作，小心大龙，他感觉要死了。<笑>买个铺甲。 降140，我在哪？我在电竞酒店。电竞酒店。我操，500多的移速。 这他妈谁追得上他？我追他了，拆他家吧。 这些英雄都跑得太快了，现在又快又灵活又杀不死，很难杀得死。<咳><咳>
倒霉在干嘛、啊？他不想玩了吗？我感觉我想做破剑者，应该做破剑者的。我操，我做破剑者现在就买出来了。破剑者会好很多。啊，他有个防护罩，真的好棒！蓝刀封死。啊，太大咪了，救我！太大咪了，是什么？是野蛮人哦。Hello， 我有没有红？要去看一下。还好我没在客厅看，我咋还要在客厅看的？还有人看我直播敢去客厅看的，你不怕射死啊？我操！他走到那个刀片上把自己弄死，又被他自己死掉了。你才刚拿了红 buff 就死了，这个搞毛线！哎呦，你干嘛？哎呦，应该能杀吧？砖头才中不去，指甲做的蛮好吗？鸡爪。好痛啊！太痛了！我操，直接他妈给他打投降了！拿下，兄弟们，大点的温度。我操，差点就死了！破剑者无敌，破剑者天下第一。